希望可以往正常播放。好，那大家好，就是我想要来今天想要做的提案是 B 台湾复兴计划。那我是 Peter， 那我也是之前 B 台湾的坑主。那为什么想要做 B 台湾复兴计划的原因，是因为其实B 台湾它从疫情开始之后呢，其实就已经停了一段时间。原因是因为疫情的时候，导致我们没有办法去进行每周的小聚。然后当时刚好个人因为生涯规划的关系，所以就是没有办法很积极的参与 B 台湾的活动。所以虽然之间断断续续还有在办理一些相关的活动，但是就是等于是 B 台湾的相关的机制，其实还有整个社群的流失都已经逐渐非常严重的一个状况。但我是觉得说，就是我们不能够让专案这样子继续沉寂下去，还是想要把它导向一个，就是希望可以试图让它可以做一个伟大复兴的一个阶段。所以就是想要用自己的一个方式，然后来想想看可以解决什么样的一个问题，然后可以做到什么样的事情这样子。那当然也有人会讲说，就是因为我自己在跟朋友讨论到 B 台湾这件事情的时候，也有人讨论到说，就是B 台湾跟旧云平台好像其实没有什么太大的差别吧，就是 B 台湾上就是有公共参与，然后旧云上你可以让民众联署投票，我们之间没什么差别吧。但我觉得还是有差别的，因为 B 台湾的讨论跟旧云平台上的那种联署方式还是不太一样，他还是希望参与者可以用更多更积极的方式，让不同的利害关系人加入来进行讨论。那这个讨论的方式呢，它会有什么样的一个特殊性的问题是，就是我们发现就是这个科技法规甚至相关的东西，就是其实还有政府公职能力资讯不足，甚至是很多治安的问题，其实都会需要政府来做关注跟关切。然后尤其是相关的数位科技的法规变动来说的话，现在据我自己所知，国际上的变动其实也蛮多的，但政府好像一直都没有办法有一个很好的一个应对的方式或很直接应对的作为。我们相信说，就是在这样子的一个新兴法规的情况底下 ，B 台湾应该有它存在的必要性的。所以我们认为说，就是在这样的一个情况底下，现代问题需要现代手段，然后资讯法规的部分可以来找 B 台湾这样子。对，所以欢迎大家一起来跟我们聊聊。那我目前是因为我真的太忙，我最近真的比较忙一点，所以我甚至我的共笔是到今天早上9:12的时候才开这个共笔，所以如果大家来加入的话，你就有机会参加，就是应该是全 B 台全黑距离 B 里面最年轻的一个共笔的一个东西，就是最快开始写，然后最快就开始提案的一个计划这样子。对，那我们需要的人呢，就是我们因为虽然说这个是跟法律有关的东西，但是其实我们非常欢迎不同背景的人一起讨论，因为这其实也是 B 台湾当初的宗旨，就是汇集不同背景的人一起来讨论这件事情，然后一起来就是想想看，针对这个资讯法规的部分可以怎么样做优化跟调整这样子。对，然后非常感谢大家，然后就是如果有兴趣的话，欢迎来找我讨论，谢谢大家。自己帮自己感觉自己帮自己做结论还是有怪怪的。对，以后如果有要提案的话，就不要当主持人好了。对，那我们现在。